乔治在谈话中提到，哈登的交易让快船送走了巴特姆和考文顿，他们是球队的粘合剂。篮板球、盖帽这些脏活累活都曾经靠他们，现在只能由我和伦纳德去承担。说这个乔治说这番话会影响哈登续约吗？不会影响哈登续约。这个乔治说这些话呢，其实他应该是说让这个快船队都不侧翼。你看这个劳伦斯·弗兰克在节季发布会上就说我们在这个夏天要把这个精力放在侧翼层面上。结果你看乔治此时也呼应了就说一个是巴特姆，一个是考文顿，他们俩缺失的话，会让这个卡焦打球很费力的。乔治甚至说这个小马丁也是需要说能够回来是最好因为他这个冲力很强就说这个有能量，同时呢体能上也足这个也是他们需求的。我们之前也说了就说这个在费城在今年夏天为了腾出这个薪资空间，原先这些合同都走完合约那么于是呢，这个费城是希望说他们尽快先下家，才能够腾出这份空间来如果说这个像巴特姆像考文顿这些合约，就说这个理论上是走完了但是我没有签新下家的话，我还会占这个费城空间那么很多时候呢，你不排除这个孟胖子催着他们赶紧先签东家要不然的话，我们这个薪资空间也出不来，也没法引巨星那么这样的话呢，如果说这个费城上级这些替补轮换如果说能够立刻投身自由球员市场的话呢，像快船应该立刻着手把他们签回来。这样的话能够补充阵型在这个明年的话呢，不光是乔治和小卡能够更轻整，另外哈登呢，他配上更多的三级前锋打得也更顺手所以说此时呢，有人问这个快船今夏要补啥是不是要补4号位？能够配合他的4号位都是顶薪层级但是你要补几个呢？像巴特姆考文顿这些能够干脏活累活的侧翼其实来讲还是有希望实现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乔治呢，并无针对哈登之意，而是说在这个补强层面上对这个劳伦斯·弗兰克做了一个再次的强调